哦，可以啊，可以，可以。是大起身。嗯，好，可以。然后靠在墙边，这也可以做。啊，这等这这等一下，这完全不同位置，这完全不同位置。那就先做这几个大，这几个特性。好，没问题 ，OK。可是我已经看过他的脸。好 ，OK。然后我觉得就是一模一样动作，这个可以往这边。因为我觉得这边这个跟这个很像。哎、欸，因为这个要练习大的动作要练习。不是我的，这感觉哪里？没有，这个不用那么认真的，就是制式的功夫。这边办公室的那个才要认真，这个才要认真，这个不用那么认真。那我们把这几个大个好，知道好。